2026年1月26日000300上海行情报告，基于微科夫量价视角分析。首要阻力区4720万4740点，汇集多周期均线。核心支撑位4684点和4630点，决定波段延续。操作策略观望为主，激进者可逢高清仓试空。关键验证放量突破4760转多，跌破4684确认空头。感谢观看，关注我，每天为您带来最新的盘口